最近呢，缅甸有一个小伙子啊，这小哥哥在学校没写完作业，回了家里之后就被妈妈给罚站反省，哥哥站在一边哭啊，哎呀，这时候弟弟出现了。但是你别误会，来看看这小家伙可不是安慰的，人家拿了个盆儿过来干嘛呀？接哥哥的眼泪。这哥哥哭了足足半个小时啊，然后自己回房间睡觉去了。我估计这哥哥呀、需要反省的东西特别多呀。除了没写完作业之后，你是不是还得想一想平时你对弟弟都干啥了？嗯，看看这弟弟，嗨。